在干嘛呀？你怎么把肚皮露出来了？怎么会有猫猫把肚皮露出来了？我都摸到你是母猫了，我都摸到你是母猫了。舒服吗？他们都叫你乱七八糟吗？你说你不是乱七八糟的。呼噜呼噜肚皮。打个滚呗，打个滚呗。好像个假猫呀。怎么会有猫猫把肚皮都露出来？肚皮？你都不睁眼睛，你甚至都不睁眼睛。嘎，切断。嘎嘎。我好像个假猫猫，你就这样躺着，小脚变得齐齐的，变得齐齐的。还躺着吗？还躺着吗？嘴张这么大。好啦，前面这个柱子，这能吃吗？这又不能吃，对吧？不能吃，转过来呗，转过来呗，给我一个孤傲的背影。灵魂提取器。我要走了，我要走了，拜拜，拜拜，再见，再见。